个银海里边咧几百亿粒星啊！我能力知识有限，我都做唔到，咁啊帮天文学家，佢做唔到啲，我咪帮佢少少咯，就咁样啦，系咪？我哋而家发现到嘅小行星咧，系比人类肉眼见到最暗嘅星星咧，系暗100万倍。我小学嘅时候，自己有个想法就系话啊，如果到我长大嘅时候，如果我可以发现到一粒小行星，为佢改个名咧，咁会系好有趣嘅事咁。我是住在沙田底城的，它因为很多灯光屋邨，那么射上个天空道，那你有云呢，那些云呢又将光反射下来，那你看上来的天呢就白蒙蒙甚至粉红色咯。所以我为什么要逼迫住呢，将这镜呢就摆在这里。以前起碼在維港兩岸那些街燈就不會滋滋向天空射的，但是現在很多當中是裝飾品已經，如果跟20年前比是差了很遠很遠，即以前的天是很漂亮，漂過現在很多的。這班天文攝影愛好者認為香港欠缺一個理想的天文觀測環境，因為有太多城市燈光佔據了夜空，形成所謂光害。一年咧，但系咧，总有100日或以上晚上都可以睇下星嘅，或者呢100几日里边咧，能够真正可以适宜做天文观测，可能得到几十万，或者咧得到10万、8万，真系可以做到有价值嘅嘢，但系都系好啊。咁啊喺香港居住嘅时候咧，就情况比呢度差啲，因为香港夜空咧真系好光，香港已经失咗呢一种即系大自然嘅宝藏冇咗啦。廖兴齐，香港太空馆第一任馆长，他拍的天文相片在1977年曾经得世界业余天文摄影冠军。1985年退休移民美国之后，仍然以业余身份继续天文观测工作。天文学是唯一给到业余人士直接参与和贡献的科学。每一张美丽的天文照片一样有科学价值在这里。一点星尘都是一个科学记录来的。世界上呢天文学家的人数很少。我在我有限的能力之中的部分哪些我做得到的，帮他一臂之力。一个银海里面几百亿粒星，每粒星都有他自己的 character， 有他的独特的情形，不是自己有能力可以帮到天文学家，因为他做不到，他没有时间做。咁佢要好多資料，我哋做得到嘅，咁咪當係好似地下揚起啲咁多灰塵，都做到啲咁多嘢出嚟，不枉此生啦。亞利桑那係一個可以講話睇星嘅聖地啦。州政府嘅立法就規定所有街燈啊或者商場照明嘅燈咧，就一定要係100%將個光源係向下嘅，那個燈光係唔可以射向天空，或者甚至打橫射都係唔可以。天嘅日子多啦，平均嚟讲一年有200日系好天嘅夜晚，干嘅地方个星嘅影像会比较好啲咯。阿 Bill 16年前由香港移民加拿大，一直从事商业投资工作，几年前开始观测小行星位置同动向。而家你見到咧就是一個5万年前留低落嚟嘅歷史遺跡，咁啊相信係5万年前咧就有一個150尺直徑嘅鐵質嘅隕石咧，係用時速每小時40000公里咧撞落呢度。咁當時嘅爆炸力咧估計係相當於2000万噸嘅 TNT 炸藥嘅。
舊年暑假我在美國加州南部特登去一個旅程去發現小行星的時候，我都發現了一粒很近編號是 2002PN 的小行星呢，當時它離地球的距離只是月球距離的七倍左右，是相當近。而最得意的地方就是它的大小呢，估計只是得40米左右，40米即是底是百零尺，就跟撞落這個當五萬年前撞落這個隕石坑的那粒小行星的體積呢是相當接近的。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對我個人嚟講係覺得幾有趣，即係突然間好似同呢個五萬年前嘅歷史呢好似多咗一份親切感咁樣。搵小行星嘅蹤跡係阿彪自細嘅夢想。三年前佢毅然放棄工作，從加拿大嚟到美國亞利桑那州呢個睇星聖地，全力去搵小行星。喺我哋太陽系裏面，火星與木星之間存在一個小行星帶。科学家相信太阳系形成的时候，火星与木星之间应该有一粒行星，但是木星强大引力影响令它不能够形成，变成很多粒的小行星。小时候的一个梦想是推动着阿彪去探索宇宙奥秘的力量。我记得我找到我第一粒的时候，几乎连续那几晚都睡得很少，很兴奋很开心，周围通知其他人。咁但后屘后来先发觉，原来有啲小行星咧系可以对地球有威胁啊！我哋仲都系有好多理论，即系点解会有近地小行星嘅出现？我哋而家估计咧喺小行星带里面，净系直径大过一公里嘅小行星咧，都有150万粒以上啦。佢哋耐不耐就会发生碰撞，咁佢个轨迹咧就会变嘅好多时。咁变嘅时候咧，好多时就会令到佢飞得比较近地球咧。1994年，世界上的天文学家亲眼见证彗星撞击木星的事实，于是美国众议院勒令美国太空总署每年用350万美元给天文台全时间搜杀近地小行星，希望到了2008年能够找到 90% 大过一公里最接近地球构成危险的小行星。直至目前，由业余人士所发现的小行星，世界最高纪录保持者是一位日本人，他以10年时间发现到2000粒。第二个就是来自香港的阿彪，他以3年更快的时间找到1987粒，成绩骄人。其中大约有1500粒将会得到国际天文联盟承认，由小行星中心编上号码，获编号之后更可见以名称。从来没有人发现过地球可以捉到一样嘢嘅，咁呢个又系好特别啦。6, 5, 4, 3, 2, 1, 0, all engines running, commit, lift off. 阿彪喺揾小行星嘅过程，竟然俾佢发现到30年前升空后失踪嘅美国阿波罗12号第三节火箭，围绕住地球旋转。原本的计划是想将它撞落去月球度的，但因为个程序上出了问题，结果它就进入了个围绕太阳的轨道。开初以为它是近地小行星来的，但后来观察了几天的轨道之后，就知道原来它不是围着太阳转的，它是围着地球转的，那就变成好像人造卫星那样。它是经过地球一个叫 L1 的地点，它在那里太阳和地球的引力是相抵消的，就是因为在一个这样的地点里面，它就由一个围绕太阳的轨道就变了被地球捉住了它。这节火箭环绕地球转到第6个圈的时候，由于它飞得太近月球，在月球引力的加速之下，令它得以逃离地球引力，重返围绕太阳轨道。从这个发现证实地球可以捕捉到飞得太近的物体。我哋而家有个估计，就係话可能30年之后呢，我哋都再可以再捉多佢一次嘅。咁我自己有个愿望，就係希望可以活到嗰个时候呢，就再搵多佢一次咁样。一切就係源于呢个小时候嘅梦想。阿彪终于打开咗科学探索之门，追踪小行星嘅技术已可媲美职业天文学家，令佢觉得3年嘅隐居生活係值得嘅。
只要我哋对呢个大自然有兴趣咧，我哋可能都系唔同嘅人都喺度砌紧一副jigsaw puzzle。咁只不过可能有啲人科学家佢个天分就比较高，或者佢际遇比较好，各方面佢砌得比较快，即系佢砌咗好大部分。但系我哋可有亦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人，限于我哋嘅环境啊，或者各方面嘅嘢，我哋都有砌。但我哋砌只系一好少部分。咁我哋唔系计边个砌得多，边个砌得少。我觉得有趣，即系有意义嘅地方系我哋大家一齐喺度砌紧嗰个砌图。心愿嚟噶，可以咁讲。第一粒喺香港本土发现嘅小行星咁样，但系唔乐观。如果个光害系严重嘅时候咧，你就算搬更大嘅镜翻去咧，都系好事倍功半。阿 Bill 由一个从事股票买卖嘅投资者，变成发现小行星嘅业余天文学家，并非一朝一夕。1996年，当佢知道有更先进嘅天文数码摄影技术之后，几年嚟。阿彪不断摸索，用尽各种方法找他第一粒小行星。3年前，他由加拿大落美国，驾驶旅行车穿州过省，来到亚利桑那州，在旅行车度过了一年追星的生涯。你看这堂梯爬上去，这里高了一位少少，睡觉就睡这里。我的竞争对手职业的天文台，他们是不动的嘛，啲固定的重望远镜。但我的望远镜虽然400磅重一个咧，但佢有碌噶嘛。咁我将佢推咗上嚟之后咧，就可以有啲好天嘅地方咧。好似嗰句就话，即系整体成绩咧，我是不够啲职业天文台嚟嘅。但是问题在某一两个物体啊，或者某一个好短嘅时间里面咧，我可以赢翻佢一朝半式咧。咁呢个系一个好大嘅满足感咯。我开初嘅时候，我而家回想翻咧，就一路都系想用一啲半桶水啊、本小利大咁嘅方法嚟做。细嘅望远镜，那个唔得，起个正式嘅天文台都唔得。咁我于是我就知道我要出去城市啦。但我又唔肯搬间屋出去喎。于是我话啊，我不如买一个旅行车，就搬个望远镜出去，咁啊舒舒服服咁去搵小行星啦。但后屘发觉原来咁都唔得嘅，因为佢咁又系有佢本身嘅问题。咁跟住去到第四步咧，我先至系去租嗰个16寸望远镜嚟到发现到我第一粒小行星嘅。我谂就系经历过去嗰个各种嘅尝试之后咧，令我明白一样嘢咧。有阵时你如果真系要喺一方面系做得比较有啲成绩嘅时候咧，你系呢啲咁嘅半桶水嘅方法咧，系唔得嘅。阿 Bill 用了3年时间，终于在千禧年发现他第一粒小行星。他领悟到，要真正做出成绩，就要走向专业化，全程投入。我能力范围之内最好的望远镜，要最好的软件，要最好的天气，希望得到最好的结果。阿 Bill 拥有这4台18寸短焦距望远镜，全球只得23部。如果买一只股票，你唔可以揸3年嘅话咧，你就连3日你都唔好揸啦。如果当我好了解嗰个行业嘅时候咧，我系唔会分散投资嘅，唔系好似出边人睇话掉几百万落去咸水海，根本事实上唔系咁。反而时间真系消耗咗3年嘅，咁但系呢3年你系享受紧呢3年噶嘛，咁所以亦都唔可以咁计嘅。阿 Bill 运用佢嘅投资心得嚟揾小行星。他形容发现小行星就好像钓鱼咁，只要配备合适的鱼竿、鱼利，就有较大机会钓到想钓的鱼。第一个条件你有耐性，即系好似我呢个咁嘅傻佬咧，喺个沙漠里面呢3年。另一个好重要的因素咧，就是你要知道你猎物系咩，你要知道佢系几时会光，几时会暗，几时走得快，几时走得慢。咁我就發覺通常會喺衝嘅位置之前以東30-40度呢個時候呢，喺佢仲係暗嘅時候你就發現咗佢先，跟住嚟緊嗰2-3個禮拜呢，佢就會越嚟越光。咁嗰時做跟進嘅工作就會比較容易。我哋而家發現可以觀察到嘅小行星呢，好似一粒咁呢，係比人類肉眼見到最暗嘅星星呢係暗100萬倍。你如果睇得暗嘅時候呢，你就可以喺佢哋未發現到嘅時候呢，你已經發現咗佢先。
争夺个先机。每晚每部电脑影过千张相咧，都系唔会停嘅。咁但好多时自己都仲系唔好放心啦，咁就会喺度babysit 啊，睇住佢哋啊。阿 Bob 写咗电脑程式40年，由于本身又系热爱天文，所以乐意帮阿 Bill 解决有关天文软件嘅问题。Bill's telescope and camera is very powerful. He got pinpoint in ACP and he starts taking pictures and he started having some problems. His big camera that made me go in and make a lot of changes to pinpoint to make it better for large size images. Bill has pushed me to the furthest of anyone to make pinpoint better. It's just about to be released with a fourth upgrade now.天文摄影数码化发展咗近10年，对天文研究有革命性改变。职业天文学家不单只有更多发现，业余嘅一样可以作更大贡献。阿 Roy 是阿 Bill 找小行星的前辈，他本身是电子工程师，兴趣使然，他选择的工作都是跟天文有关。现在在这间大学附属机构负责研究 CCD 晶片。 Somebody says they need a device and they tell us basically how many defects they can live with in their particular application. Spacecraft, they want perfect devices. To me this is better than diamond.Amazing, amazing chip. My next dream is to have one like this. 这个呢是14 pixel 和14 pixel 15 micron 的 CCD 呢，就是他们特别为一个天文台度身订造的。将来他这个呢就会加上其他四块呢，就会用在一个90寸直径的望远镜上高的。咁單係依個 CCD 本身，如果係正測試效果完美嘅話咧，淨係依塊你見到嘅 CCD 咧，估計價值超過$80美金。阿 Roy 設計嘅揾小行星系統有別於其他業餘天文學家，由於佢熟悉電子同 CCD 數碼相機技術，佢可以自己設計同裝嵌觀測系統。以低成本高效率的器材去抢先发现小行星。阿 Bill 经常找阿 Roy 切磋找小行星的技术。朋友 Roy 这个方法和我不同的地方，就是普通找小行星就用单一支望远镜在一晚里面拍个天空一次，跟着隔一段时间拍第二次，跟着再隔一段时间拍第三次，然后将三张相来到斩就去找一些喐了的小行星。那 Roy 的方法不同的地方就是与其用一支望远镜拍三次，他就用三支望远镜就拍一次。三支望远镜是固定指住天空的同一个位置的。咁当夜晚个星空因为地球的移动而转动的时候，就可以一次过拍晒三张相。所以他这个有个好处就是他不需要顾虑个望远镜的机械操作，咁个制作成本会便宜很多。咁佢上個月啱先至用呢個咁嘅系統咧，係發現咗20粒小行星嘅喺一個月裏面，係好理想噶啦。因為而家喺今時今日嚟講，再要發現到小行星咧係比較困難，因為嗰啲職業嘅天文台咧，佢哋每晚咧都幾乎好似揾支機關咁 ，bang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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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喺個天空度掃曬所有小行星咧，所以要喺佢哋嘅手上再發現到一啲小行星咧，係即係可以講係幾可以自豪嘅成就嚟嘅其實。阿 Bill 在3年前才开始认真研究天文，但阿 Roy 就至少喜欢看天文书籍，上到大学亦选修物理和天文。阿 Roy 和阿 Bill 都是研究小行星业余天文学家的表表姐。Find out what kinds of asteroids they are by looking at the light from these bodies. You can find out what they're made out of. They might be interesting, valuable sources of resources.In the future, palladium, platinum group metals, things like that, can be found in asteroids. They might be very valuable
for future mining. 天文學家佢哋的確係有好大嘅夢願嘅，但因為好多時佢哋都要預先申請咧，就唔可以喺好緊急嘅通知之下咧去證實一啲嘢。而天文學家雖然我哋嘅儀器有限，但因為我哋如果有嗰個熱誠同埋有嗰個反應快同埋有嗰個適當嘅技術咧，可以互補長短。其實因為依個係一個競技嚟嘅，我哋係志在嗰個參與。即係如果雖然佢哋揾到咁多嘅時候，我哋就睇下我哋以我哋咁嘅儀器咧，我哋又可以做得幾好。咁有少少好似我突然間諗到好似大衛同哥利亞咁咧，即係唔係大衛一定會打贏哥利亞，即係唔係好似童話故事咁。但我諗係我哋盡咗力，我哋睇下究竟我哋可以做到幾多。咁個樂趣亦都喺呢度。美國亞利桑那州聚集咗好多好似阿 Roy 同阿 Bill 呢一類咁專業嘅業餘天文愛好者，喺天時地利人和下，阿 Bill 夢想成真。相对无际的天空，浩瀚的宇宙，阿彪形容他们的工作就好像愚公移山，和职业天文学家努力为人类去破解星空之谜。科学其实可能一方面层面来讲都可以讲，我们很想去追求大自然的奥秘。其实可能我们宇宙里面最大的奥秘就是有一种好细嘅小灵长动物，佢哋咧就会寻根究底咧，去想研究佢身边系点样一个世界咧。